時下興做運動，正值夏天，所有身形健美嘅型男索女，通通出動，大 show 美好身段。黃翠如、林德信、雨橋、温家偉、袁偉豪同陳婉嫻呢日就齊齊去到戶外同大家做運動啊！見翠如熱身嗰陣相當落力，不過手腳就好似有少少唔協調咁噃。唔知係咪因為翠如早前病咗，仲未完全好翻晒，所以發揮唔到最佳狀態呢？我氣管炎仲未完嘅，但係就已經好微升啦，所以你唔使擔心。OK。咁諗住呢，因為之前一路開工冇時間，咁嚟緊有時間要去睇下醫生再調理咯。有冇煲下啲咩啊？佢都話好似有啲煲下嘢你飲，自己有冇譬如可以買啲鱷魚定咩嗰啲可以幫氣管？要問下我媽咪先啊。係咪啊？係啊，但係我又 OK 嘅，因為我有最近睇中醫啊。咁中醫師有開一啲佢話可以對氣管好嘅嘢咯。病了很久，病了1個多月，還沒好。我氣管炎，但是我每一年也差不多時間也會有這一些情況。今年比較嚴重，因為氣管炎再加生病發燒，還有沒有心音了，所以吃了很多西藥，所以我的氣管現在收得很窄，所以要再呼吸一些比較好的空氣，把我的氣管擴大一點。之後我就要看醫生了，其實我看了很多片醫生的，對專業也要多做一點運動。肯定會我這個是我自己給自己的一個，今天對我來講是一個很有紀念性的一刻，因為我就是說工作愈運動，不是，我是告訴自己我今天開始要認真的做運動，因為我覺得我身體不好，其中一個很大的原因就是運動不夠，所以我肯定要做。